清瀬はようやくもう一人の紹介にかかった。かける、こっちは岩倉幸彦、法学部で、学年は俺と同じ4年だ。ユキと呼ばれている。こう見えて司法試験に合格済みだ。どうも、と、ユキはそっけなく挨拶した。名前の通り、肌は不健康な感じに青白い。ひょろっとしてメガネをかけた。いかにも神経質そうな面立ちだった。この人に苦情を言われるようなことはなるべく避けようとかけるは思った。ニコちゃんがポケットからタバコを取り出した。ユキのひなの眼差しを感じぬそぶりで火をつける。ハイジよ、さっきなんだか2階が騒がしかったみてえだが、どうかしたのか？双子が床板を踏み抜いたんですよ。早速やったか、とニコちゃんは笑った。バカだね、あいつら。ユキが頬を引きずらせた。せっかく青竹で一番広い部屋をあてがわれたのに、あの板間を踏み抜いたら意味ないじゃないか。前から玄関寄りの2階の部屋は危なかったんだ。何度か補強する方法を考えないとな。と、清瀬が言うと、ユキは眉を潜めた。俺は王子のせいだと思うけどね。清瀬とユキが話し込んでいる傍らで、かけるはニコちゃんと黙ってずっと立っていた。ニコちゃんは驚異的な肺活量でタバコをすぐにフィルター近くまで肺にし、自分の部屋のドアでもみ消す。おいかける。ニコちゃんもやはりかけるのことをいきなり下の名で呼び捨てにした。俺は今ものすごいことを気づいたぞ。何ですか？お前たち3人、名作アニメの登場人物と同じ名前だ。はあ。かけるはアニメに疎いので鈍い反応しか返せなかった。ニコちゃんは2本目のタバコを挟んだ指で、清瀬、かける、ユキを順繰りに示す。ハイジだろ？かけるはクラハラだからクララ。そしてヤギのユキじゃん。ほらな。勝手に人をヤギにしないでください。清瀬との話を終えたユキが、ニコちゃんを104号室に押しやった。俺のことはペーターと言っているニコちゃんを無視して、104号室のドアを強引に閉める。怒りに燃えたユキは身を翻すと、そのまま自分の部屋にこもってしまった。102号室のドアも乱暴に閉められ、暗い廊下には煙と音楽の名残だけが浮遊した。困惑したかけるが声をかけるのに、清瀬は軽く肩をすくめてみせた。気にするな。いつもこんな調子なんだ。2人ともかけるのことは気に入ったみたいだからよかったよ。気に入った？そうなのか？かけるの困惑はいよいよ深まったが、黙って少し廊下を戻り、清瀬が103号室のドアを開けるのを見ていた。Yuki 讲是谁呢？他跟 Kyose 一样呢，是4年级，然后他是法学部法学部的学生。こう見えて司法試験に合格済みだ。你不要看他这个样子哦，他其实已经有通过司法考试了。那 Yuki 讲这个人呢，肌は不健康な感じに青白い。他皮肤看起来呢，就是白白的，跟他的名字一样，然后感觉好像不是很健康。メガネをかけた，他有戴着眼镜。神経質そうな面立ちだった。一脸看起来就是个蛮神经质的人。この人に苦情を言われるようなことはなるべく避けようとかけるは思った。かける看着 Yuki 讲，然后想说，好，我尽量就是不要惹这个人，不要让他就是有什么样的苦情。苦情的话呢，汉字写成苦情，它指的是不满的意思。苦情跟 claim 其实蛮像的，大家可能对 claim 比较熟。claim 也就是所谓的客诉，所以一般是客人做的事情。那 claim 这个字的话，它的搭配的动词比较特別。除了 claim を言う之外，其实 claim をつける这个说法是更常见的。那苦情的话呢，我们从小说刚刚那个句子看到，苦情を言われるようなことはなるべく避けよう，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苦情它搭配的动词其实就是言う。苦情を言う。クレームをつける。另外还有2个跟他们很像的，一个是愚痴，一个是文句。
口を言う的话呢，比较像是发牢骚。那文句を言う的话呢，它也是抱怨的意思。可是苦情跟 claim 的话，一般是因为你有受到一些损害，你的权益有受损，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去讲一些你的不满去抱怨。然后 claim 的话，因为是客诉嘛，所以通常会得到赔偿。那苦情的话呢，就只是去表达你的不满这样子。可是文句を言う的时候呢，它就是比较偏向纯抱怨，单纯的就是心情不好，或者是看谁不顺眼，看人家不高兴等等之类的，这时候就是用文句を言う。再来 Nico 讲去关心刚刚吵吵闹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双子が案の定床板を踏み抜いたんですよ。案の定就是意料之内的感觉，跟我想的一样。那个双胞胎他们果然马上呢就已经把那个地板踩破了。那 Nico 讲这边就觉得很好笑，他说早速やったか啊，马上就已经搞砸了，踩破了。那 Yuki 呢感觉是很不高興啊，他说バカだねあいつら。せっかく青竹で一番広い部屋を当てがわれたのに、あの板間を踏み抜いたら意味ないじゃないか。好不容易他们才愿意把青竹里面最大的那个房间给那个双子，结果呢他们就把地板踩破了，不是很白痴的感觉吗？这边的部屋を当てがわれた也是它是一个被动式，它的原型是当てがう，也就是分配，把那个房间配给他们，那他们是被分配的嘛，所以是部屋を当てがわれた。那 Kyosei 就赶快安撫他说，其实是那个房间地板本来就已经蛮脆弱蛮老旧的了，要想想看要怎么补救才好。再来 Kyosei と Yuki が話し込んでいる傍らでかけるはニコちゃんと黙って突っ立っていた。这句话补充的是一个句型，叫做卡塔瓦拉的。卡塔瓦拉如果写成汉字的话，会写侧边的侧。它的用法跟 nagara 其实有点像，就是在做某一件事的同时做另外一件事情。只是 nagara 的话，前後主词要是同一个人，但是卡塔瓦拉的话呢，它可以是不同人。所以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句子讲的是 Kyosei 跟 Yuki 在讲话的同时呢 ，Kakeru 跟 Nico 讲的是默默的站在旁边。然后 Nico 讲以非常惊人的一个肺活量，非常惊人的一个速度，又吸完了一根烟。再来第42页 Nico 讲先輩说，お前たち3人名作アニメの登場人物と同じ名前だ。你们3个人跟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动画作品是一样的名字诶。然后 Kakeru 呢，他因为对 anime 其实是疎い，他其实是不熟悉的，所以呢，鈍い反応しか返せなかった，他就没有办法给予什么样的一个反应，他不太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然后 Nico 讲这个时候呢，就指着 Kyosei、Kakeru 跟 Yuki， ハイジだろ。Kakeru はクラハラだからクララ。你是害己嘛，然后 Kakeru 是クラハラ，所以你是クララ。那我这边的话听名字而已，我也不知道是谁。后来我就上网查了一下，發現害己原来是アルプスの少女害己里面的那个害己。阿鲁普斯就是阿尔卑斯山，然后害己的话呢，翻译中文好像翻成了海地。不过我印象中，我小时候曾经看过这一部卡通的时候，那时候是翻成小莲的样子，阿尔卑斯山的少女小莲。然后现在好像都正名变成了阿尔卑斯山的少女海地。那害己的话就是海地，然后库拉拉就是里面他那个好朋友坐在，我印象中好像是坐轮椅吧，穿蓝色洋装是不是？是不是比较有点体弱多病的那一个少女，坐在轮椅上的那个少女，她叫库拉拉。そしてヤギのYukiちゃん，就他们身边有跟着一只那个山羊，那只山羊的话呢就是 Yuki。然后 Yuki 这时候就很不爽，他说勝手に人をヤギにしないでください，请不要随便把人家当成山羊好吗？Nico 讲还想要继续讲下去，可是 Yuki 没有让他讲，他就把他推回104号房里了。Nico 讲を104号室に押しやった。怒りに燃えたユキは身を翻すと、そのまま自分の部屋にこもってしまった。然后他就怒火中烧呢转了个身，然后就自己就回到自己的房间里，然后把自己关在房间里面。部屋にこもってしまった。部屋にこもる就是躲在房间里面不出来的意思。那因为2个人都回去了嘛，所以暗い廊下には煙と音楽の名残だけが浮遊した。那个走廊呢就又变得暗暗的了，然后只剩下刚刚那个香烟的那个烟，然后还有那个传出来的那个音乐呢留在那个走廊上，在那走廊上漂浮的感觉。卡ケル就很困惑，想说现在是在演哪一出这样子。结果 Kyosei 就跟他讲说気にするな，你不用在意啦，いつもこんな調子なんだ，他们一直都是这样子的。
二人ともかけるのことは気に入ったみたいだからよかったよ。他们两个感觉其实都蛮喜欢你的太好了。那卡 K 鲁就觉得很困惑，気に入ったそうなのか？刚那样的反应是表示是喜欢我的意思吗？但是他也没有再特别去问什么了。然后他就看着清瀬が103号室のドアを開けるのを見ていた，看着清瀬把103号房的房门打开。嗨，那我们今天的故事分享就到这边。不知道大家这样节目收听下来之后有什么样的一个感想呢？其实我有试着想要把音档缩短一点，可是可能是因为接近逐句讲解的关系，所以始终没有办法缩短。那原先是希望说这个节目大家在收听的时候手边即使没有书，因为是希望你们可能在打扫啦或者是等车等等的这种空闲的时间去听的。那你手边没有书的情况之下呢，你去听这个音档，你还是可以去了解他在讲些什么东西。所以呢，我就不是用那种重点式的讲法，但是我现在有在想说，是不是要改成用重点式的讲法，变成大家可能要搭配手边的书一起去看。那我可能朗读完之后呢，会先大概讲一下这几页在讲什么，接着再挑一些生字啊或者是句型的东西去跟大家做说明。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想法呢？还是你们喜欢现在的这个样子，就是音档长一点没关系，你们自己分次听，可是希望是比较接近逐句讲解啊，手边没有书的话，你就把它当成一个广播听也 OK。那为什么音档我要分成上下两集？是因为我觉得一次看到那个音档有30-40分钟，好像会让人家有点却步，不想点进来。那如果你们觉得说其实是没有关系啦，就编辑完放在一起，你们自己去按暂停，调整自己的学习的速度，这样子就好了的话，希望你们可以留言跟我分享，或者到 IG私讯我，告诉我你对这个节目的想法，那我会再来做调整。那我们就下一集见咯，马丹呢。